太恶心了，真的太恶心了。我之前呢真的一直被头皮屑所困扰，而且那个头发呢油的都能炒菜了。像我一般早上洗头，晚上那个头发就直接变成球形嘛。连中医我都去看，但是就是没什么好转。不过呢，你们看我现在头发是这样的，连头皮屑都没了。用的就是雨洁这个啄木鸟去屑洗发水。我想说，并不是所有的产品都能说自己是国货之光，没有点东西它是真不行。最主要是它这个性价比真的很高，不信你们去搜一下。而且呢，像雨洁这个品牌，它20几年它只做去屑产品，所以他们是有去屑专利的。不得不说，像这种匠人精神，它是真的很值得称赞的。就这一点就已经打败了市面上很多的去屑控油洗发水了。比如说它这里面的双去屑成分，做到有效温和去屑，再加上它这个里面是有控油芯，可以做到长效控油，长时间的去清爽咱们的头皮。而且呢，很贴心的是，它这个里面呢还添加了护肤品里面才有的保湿补水成分，这样呢咱们就可以在洗头的时候呢边洗头边养护咱们头发。它这个香味呢真的也很独特，是那种很清新的森林木香，我是真的非常的治愈。不知道呢别人还以为你喷了高定香水，像你们平常洗头的时候呢，可以先用它搓出绵密的泡沫之后再上头，然后呢你再去按摩一会儿你的头皮，冲洗完之后呢，你们头发也没有那种涩涩的感觉，真的很想跳到我的头发上去滑滑梯。而且呢，你们吹完自己的头发之后呢，也不需要用什么工具，它就会非常的蓬松。就第二天起床之后呢，你们头发也完全不会塌，更不用提什么头屑问题了。最值得一提的是雨洁这个啄木鸟去屑洗发水，它还是跟中科院联合研发的，真的是在用心做产品的品牌，怪不得这么好用呢。